哎，君君，吃苹果啊！我才不要。喝一口水嘛。我才不要嘞，那么脏的感觉。那你到底想要什么嘛？你说啊。我什么都不要，我只要滑手机。你真的很任性，刚刚就叫你不要滑手机了，可以滑手机吗，各位？不行。可以任性吗，各位？不行。台下人都这样讲，你赶快给我回来哦！不要。你现在要去哪里？我现在不可以任性，小心你跟那个马拉一样。那我去跑5000好了。不行，你给我回来。为什么？为什么不行跑5000？那是上一段啊，现在是这个。哦，好啦，那我等一下我去跑5000。好 ，OK。不可以再任性了。如果你遇到我的继父跟后母，你就知道了。他会叫你打扫这边。反正我是仙子嘛，我把它变走就好啦。你真是一个很任性的仙子哎！啊，我知道你无话可说了啦，你别再讲话了，我要欢迎下一组了啦。哦，好吧。好啦，那我们现在就来欢迎我们第3组，你很特别，欢迎。你很特别，唯美客人是一群小木头人。他们都是木匠依来雕刻而成的，每个唯美客人都长得不一样，有的大鼻子，有的大眼睛，有的高，有的矮。每个唯美客人都有一盒金星星贴纸和一盒灰点点贴纸，他们每天都在大街小巷里为遇到的人贴贴纸。漂亮的木头人总是能够得到金星星贴纸，有才能的人当然也能得到金星星贴纸。例如，有些人跳得很高，或者是唱歌很好听，而木质粗糙或油漆脱落的人就只能得到灰点点，还有什么都不会的人也只能得到灰点点。胖妹就是其中之一。他想要跟别人跳得一样高，却总是摔得4脚朝天。你怎么那么笨啊？所以其他的唯美客人就会为他贴上灰点点。好，给他一个灰点点。当他想解释为什么会摔倒的时候，你们不要一直贴我，我跟你们解释一下。我跟你说，我是因为脚趾很痒啦，我脚趾很痒，我才跌倒的啦。却讲了一些可笑的理由。别人就又会多给他一些灰点点。不久以后，胖妹就因为灰点点太多了，不想出门了。有一天啊，她遇到了一个不一样的唯美客人，她的名字叫露西亚。她身上没有灰点点，也没有金星星。唯美客人很敬佩露西亚没有得到任何灰点点，所以他会想给她金星星。为什么你都没有贴纸啊？好厉害哦！给你个金星星好不好？好，来。怎么会？但怎么样也贴不住。贴不住哎。有些人因为露西亚没有金星星，所以决定给她灰点点。拿灰点点给你好了，贴不住。喂，我要贴你。哦，又贴不住。但是也贴不住。好奇怪哦。胖妹想，我就是想要这样。于是乎，她去问露西亚是怎么办到的。为什么贴纸贴不住？你好。你好。你叫露西亚对不对？对，我是露西亚。我想请问一下哈，为什么你身上都没有贴纸呢？你看这个，你贴在你身上都掉了。你可以告诉我你怎么办到的吗？你可以告诉我吗？你想知道？拜托你跟我讲，你看我很丑。我跟你说，其实很简单哦，你就去找伊莱木匠。啊？谁？伊莱木匠，他住在那个很高的山啊。是那个灯吗？不是，是旁边。
露西亚说完，转身踏着轻快的脚步，带着胖妹离开了。可是我觉得大家那么讨厌我，我身上那么多的灰点点，你们觉得伊莱木匠会想要见我吗？我也不知道哎。我觉得我还是不要去好了。胖妹坐在家里，望着窗外的唯美客人彼此追逐，为别人贴贴纸。她对自己说：“我真的觉得一直帮人家贴贴纸是一件很不对的事情。怎么因为我胖就可以贴我呢？我决定，我一定要去找伊莱木匠，我一定要想办法。他走进伊莱那间大大的工作室，这里每样东西都好大，连凳子都跟他一样高。他不仅张开了他的大眼睛，使劲踮起脚尖，才看得见工作台的台面。天哪！哦，这里怎么那么大？我平生第一次觉得自己小哎。哦，我不想待在这里了。胖妹转身就走。胖妹，高兴能够见到你。来，过来让我瞧瞧。你怎么知道我的名字啊？不是我叫的，我当然知道你叫什么名字啦。伊莱把胖妹牵到工作台边。哎呀，看来其他人在你身上留下了很多不好的记号。哦，你是说这些啊？哦，我跟你说啦，这是我昨天。你不必跟我解释这个。他们唯美客人怎么想的，我并不在乎。你不在乎？我不在乎，而你也不必在乎。你应该在乎的是我怎么想。我觉得你很特别。